对于中国人，天地间至大莫过于礼。礼是兴家立业，重乐乐，礼是貌之功，仪之长。礼是因爱而理解，然后以理解去爱。礼是相忘于江湖而莫相忘。礼是杂念三千，听从内心，喃喃细语。礼是中国人的相处之道。以 GL8 之名，以礼相待。The Buick